奥特曼的神光棒、铠甲勇士的召唤器、电击小子的变身手表，这些变身器你最想要哪个？第一个，神光棒。我就问谁的童年不想拥有奥特曼的神光棒？而且这变身器还帅得一批，又能开合又有光效。童年里在一群小伙伴中能拥有一个神光棒，那都是顶级的存在。但是小时候由于资金有限，天天拿着自己做的树杈当神光棒。虽然咱没有实力买神光棒，但是迪迦的变身动作咱们可是熟记于心呀！大喊迪迦，幻想自己变身奥特曼，毕竟谁还没一个成为奥特曼的梦想呢？而且它不仅仅是一个玩具，更是我们心中的信仰神器。在迪迦对战最终大 BOSS 加坦杰厄的时候，当初迪迦都使出强力技能了，加坦杰厄都丝毫未受到伤害。在迪迦变成石像的一刻，全世界的小孩都把光借给了迪迦。虽然自己的神光棒没能变身成功，但那年借给迪迦的光才能复活打败加坦杰厄。在那一刻，自己也成为了奥特曼，毕竟当年打怪兽也是出了力的。虽然当初借给迪迦的光还没还给我，导致自己的前途一片黑暗，但是我们永远相信奥特曼，永远相信光。第二个，铠甲勇士召唤器。手握铠甲勇士召唤器，谁能拒绝这么帅的铠甲变身呢？有谁不想成为铠甲勇士站出来？当年铠甲勇士之光影传奇横空出世，炫酷的特效加上帅气的皮套，还有金属铠甲特有的音效，直接掀起一阵狂潮，成为了不少小伙伴的青春记忆，更是打破了日本在特摄剧的垄断地位。小时候整天幻想着自己能变身成铠甲勇士，炎龙甩手风影抹鼻，黑溪转弯雪翱扭脖，地虎抱拳。虽然被网友戏称全员带病上阵，但这动作也是真帅。而之后推出的铠甲勇士刑天，凭借庞大的世界观设定和饱满的人物塑造，更是让不少网友认为是铠甲勇士系列的巅峰之作。不同于凯一的手袋式变身器，凯二的变身器也是十分的另类了。刑天的召唤器成了照相机，飞影铠甲的是一个 MP3， 金刚铠甲的则成了一个游戏机。不过召唤器的形态也很符合每位铠甲召唤人的身份，而铠甲勇士拿瓦中的变身器更多的是佩戴式，将能量钥匙插进变身器就可以变身成功。但是在我看来，这个变身器和前两个相比，这个还算比较复杂的，在变身过程中还要确保能量钥匙插进去，但凡你没插进去，那可完犊子了，直接给欧克瑟送上一血。虽然在特效和皮套上比不过前两部，但是剧情还算可以了。但是其他的铠甲系列由于剧情越来越拉，咱们就不过多赘述了。不过最想拥有的铠甲召唤器还得是帝皇铠甲呀，不为什么，就为了它帅，满满的压迫感，简直就是完美铠甲的代表，好吧。第三个，变身手表。和前两款相比，电击小子的变身手表还算比较便捷，平时还能伪装成一块手表，只用按下手表的按钮就能变身电坤小子。电击小子。不得不说，这电击小子外表不是很酷炫，技能倒是不含糊，什么火星大力拳、雷霆电击光、霹雳闪电腿，在电力不足的时候还能依靠电力续航。蟑螂小队也是蠢到家了，电击小子正缺电呢，上去就给电击小子来了波送电，功率整的还不小，企图把电击小子给电死。电就电死小子，结果给电击小子吸嗨了，电力直接拉满，把蟑螂小队都电成黑人牙膏了，名副其实的蠢蛋三人组啊！除了这些，你童年最想拥有的变身器还有哪些呢？